哎，大家伙儿早喽！12月13号星期三清晨5点42，又是在这个卫生间门前借助灯光跟大家聊开场白。今天的课表是6公里的阈值配速跑，对于我来说，最快是3分31，最慢是3分48。一般情况下，我的阈值我自己感觉啊，如果我能够跑到3分37，那就达到了我的2小时40的这个能力的目标。但是呢，会有些困难的。我尝试过，基本上我的半马比赛的配速差不多就是我的阈值，可能在3分40到3分39之间徘徊。想再快呢，就是第一是肌肉耐力，第二是速度能力。对我来说，应该更多的是速度能力。行吧，今天有好多真心话想跟大家聊聊，关于跑步啊，关于时间和生活。因为这2天我阅读各位的评论，还有我直播之后，还有那天我说大河原先生每个月的训练量等等，有一些观众的反馈，一会儿跟大家聊聊这个。但是现在特别黑，而且我估计跑完6公里还是这么黑，我只能尽力而为给大家拍摄，并且尽量调一调在后期，因为这个相机小，确实是它没有办法。我最近看了一个叫Cambox CAMBOX， 好像是，我不知道那个怎么样，但是那应该用的都是那一样的那种摄像模组。有没有经验的小伙伴？因为这个东西挺小众，评测的也不多，有没有经验的小伙伴可以分享一下？我今天回去给他们写个邮件也咨询一下。那我们抓紧去集合，一会儿训练见，加油干！还是分批出发。じゃあそろそろ行きましょうか。じゃあスタートしましょう。はい、じゃあ4分半で。ちょっと先行きましょう。このメンバー、そうですかね。哦，お我们就剩了4个人，我平田先生、本田先生和田中先生。10秒ぐらい行きますか。はい、行きますか。开表。回头。
最后一个1公里3分32啊！哇，心率178。今天出发，最后这一组只有我们4个人，我、本田先生、田中先生，还有平田先生。除了本田先生，我们应该都差不多的年纪。本田先生比我大10岁呢。今天第一个1公里好像是3分30多，然后从1.5公里开始稍微慢了一点啊。高头子，没错。从1.5公里开始稍微慢了一点，因为一看起得有点快，之后一直慢到了3公里，慢到了3公里之后就一直特别快。哎，小伙伴们，我们接着星巴克的微弱灯光跟大家聊2句，因为那边的烘焙店今天没开灯。给大家先看看数据，我都会贴屏幕上的，好吗？今天平均心率跑到了170，最大冲到了182。说实话，最后的那将近2公里，不能算是阈值了，已经算是冲刺配速了。平均步幅1.34米，步频203，我有进步。以往这种像去年这时候我跑这种速度要210多，所以是有进步的。看看单圈数据，6公里跑了21分15，平均配速3分32。在表上只能看这个6公里的，因为我设置了训练模式，每1公里的我贴屏幕上。那天说人的潜力是无限的，有小伙伴说，那你要考虑社会责任，然后家庭责任，要辅导2、3个孩子的作业怎么样？我不是说您说的不对，您说的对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客观条件。但是呢，从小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的一生受益有这么几个点。第一个点是我上初一的时候，我们的老师跟我们聊，那时候还没说成语，因为他觉得可能4字成语我们理解有难度。他说，你的目标要是一颗星星，这样你就能够到月亮。你要把目标定得远一些。后来我知道这个词叫做追星逐月，哇，星巴克放了背景音乐了，不错呀。后来我知道这个词叫追星逐月，之后就是我认识了一些了不起的人。我小时候特别爱看好多名人的传记，我发现好像成功的人或者说幸运的人都各有各的幸运，各有各的闪光点，而不幸的人、失败的人大多数是相同的。好像能够把一件事情做得不错的人，他的生命中总会有一些发光点。像我们跑团这些人，他们也有工作，每个人的工作应该都很辛苦。为什么我们这么早训练？就是完了以后大家都要去上班，这个时间你看一会儿合完影，马上大家就特别着急，好多人就都走了。老哥这周末有一场嘉谷川全马，之后20多号就出差去中国了。所以就每个人的极限其实是不一样的。当然我不鼓励大家都去探索极限，很多人其实就是平凡中的普通人，只是说面对一件事的心态。就是我的想法是，我跑马拉松以来给我的触动是，第一，努力就有回报；第二，努力是不容易的，就看你想要什么。哎，小伙伴们，烘焙店终于开灯了，我们过这儿来聊。就这事儿怎么说呢？马拉松给了我一个特别大的启发，就是牺牲。马拉松是一个付出就有回报的事情，我说很多次，努力就有回报的事情在这个世界上不多的。我会牺牲什么呢？我牺牲的就是我每天晚上的时间。可能有的小伙伴说，通勤、工作、加班，然后辅导小朋友，或者有家里的事情，不能像我一样牺牲晚上的时间。那其实也有别的时间可以牺牲。我们团队里的小伙伴很多小伙伴都是2、3个小孩，
他们肯定也是要花时间去，虽然在这边可能不会说那么长时间辅导功课，但是也是有家庭生活的。我看他们一到假期或者怎么样，带孩子出去玩啊什么的，他们的牺牲就是早起少睡觉，他们的牺牲就是少睡觉。但是这个我不是说让大家都特别激进或者特别冒进，只是说，可能我们很多平常的普通人，穷极一生牺牲的次数其实是不多的。马拉松教会了我，或者带给我了一个不一样的体验。如果没有马拉松，我可能也是带引号的凑合活着。什么样呢？就是每件事情都是，也不能说不努力，就是每件事情都去做，每天按部就班，上班下班，觉得每天活都不容易，每天活都特别累。但是马拉松给了我一个改变，就是我觉得我可以付出一些其他的东西，然后换来一些我觉得更加适合我的东西。就像我们看很多可能经济条件越好的地区，这我们不能否认，像马拉松的井喷在国内也是因为我们步入了一个新的一个经济水平。经济条件越好的地区，人们的爱好就越多，这爱好有的是要牺牲的，有的是不要，但是不管要不要都是要付出时间的。我只能跟大家说，屏幕前的您如果每天在跑步或者在一个稳定的训练，那您真的是了不起的和幸运的，抓住这个机会，感受自己的付出与收获，这个我觉得是不容易的。而如果您真的觉得说现在的生活充满了各种的无力，不能支撑您的训练和爱好，那我也只能祝福您，就是每个人的境遇和经历还有所处的环境不一样，我相信您对自己的判断，但是我可以鼓励您，有的时候就是迈出一步就会不一样。我觉得什么事情第一要开始，不开始就不会有结果。第二呢，是要开始以后要迈出第一步，要迈出你没迈出的第一步。就我跟大家说，像我第一次跑5公里，第一次跑10公里，第一次跑半马，我都是说比方说我第一次跑10公里的时候，原来我跑过8公里，我跑到第8公里之后，我也想每一步都是我原来没跑过的。这种心态会慢慢鼓励您，让您的生活也会更加的积极和轻松。我只能这么说。好吧，今天跟大家抒发一下真实的这种感情。我这两天读评论读了很多，之前也有的是在努力，有的很有热情，有的为了一些事情不得不放弃，有的遇到了一些家庭的变故，一些身体的变故，都鼓励大家，包括有受伤的朋友，有生病的朋友，有刚伤愈的朋友，这些好吗？这两天我又看好多小伙伴受伤，还有问冬训，问什么算强度课，包括今天这种训练，明天跟大家聊聊今天这种阈值跑的这种训练。这种训练我觉得非常适合冬天。那行，那一会儿我们冷身回家之后再见了，加油干，加油干！ギュッと寄ってよみんな。行くよ。入ってる。どっか入んの。寝てもう寝て。3、2、1。はい。明日って大丈夫ですか？これが。我们又照完相了。12月13号星期三清晨7点07，训练结束，又跑了6公里多冷身回家，所以今天还是几乎是21公里，应该没凑够一个半马，但是有可能看今天工作忙不忙，午饭之后可以有一个轻松跑。我有时候就是午饭之后有一个轻松跑会比较舒服，恢复的也会相对好。有小伙伴也在评论区问说肌肉力量和肌肉耐力有什么区别，这个咱们找一天我跟大家聊聊我的一些不成熟的看法。所以今天说了一些话，说这些话之前我想了很久，我总怕说表达的方式有问题，会让有人误解，会让有人觉得是听了以后不舒服。但是这确实是我的真心话，这些年我的一些收获吧，可能是，也或者是带引号的收获，也可能再过一些年我再成熟一些呢，再看现在这些收获可能会变成可能跟现在的想法也不一样吧。这就是抛砖引玉，供大家参考，好吗？行，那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冬天北京今天应该又是要下大雪了，我早上起来收到2条连续的短信，大雪预警，大家注意安全，包括雪天之后的一些训练的经验经历，回头再跟大家聊，好吗？那我们努力冬训，加油干，加油干，咱们明儿见。